我是啾啾，最近我领养了一只跟笔猪，它会跟着画出的笔记走。不是你这样画的。你为什么要扔出一个马桶垫给我？作为一个合格的宠物猪，它会帮你预言和做决定。猪猪侠粉丝都会给我点赞呢、啊。谢谢大家。测评呢？我的粉丝们会不会夜猫子边睡边美呢？真乖。最后一个问题，我会脱单。